我猜你是第一次见到这些小东西，刷胡萝卜、黄瓜、土豆、地瓜的刷子，不用再用手搓土豆了。看看它刷出来的土豆，专门削包菜甘蓝的波斯器。用了它以后才知道，怪不得西餐厅的蔬菜沙拉都切得那么细。挂在冰箱里的收纳盒，七七八八的小料包我都收纳在这里。鸡蛋计时器，有了它可以吃到嫩嫩的鸡蛋，颜色变到半熟的时候，煮出来就是溏心蛋了。这叫一网打尽，不用再用手抠这个脏水槽了。巨无霸大漏勺，实际比看上去还大，特别能装。带握柄支撑，不用担心它滑。滑到锅里，去玉米粒的一根玉米几秒钟就能削下来，不用再蘸油，直接就可以挤出油来的油刷，也不会漏油，还带专门的收纳盒，专物专用放鱼放肉的保鲜盒，能承受到-20度直接冷冻，有这层小隔板，解冻的时候也不用担心肉被水浸泡了。像这种长条蔬菜也可以放，不会漏米又能把米淘得很干净的淘米盆，洗果蔬杂粮也没问题。每次吃完饭还剩这么一丢菜，扔了可惜，把它往里倒，这个容量刚刚好。这些实用的小东西快点收藏呀。